每年到了圣诞节呢，给孩子送什么礼物呢？这时候是一个特别头疼的事情，尤其孩子大了，对于礼物是越来越挑剔。明年孩子上中学嘛，参加更多的这个学校的体育活动，给他留下一份完美的、美好的、精彩的青春回忆，我觉得这是他最重要的一份礼物。所以呢，我就替他来实现这个梦想。欢迎收看诚意满满、套路满满的采风摄影生活杂志，我是大马猫本。摄影不翻车原则第一条就是永远不要用新相机拍摄重要的工作，直接拍摄了那条开头以后的后边所有的素材。哎呦，焦点那个偏的呀！最后得了，重新来吧，在自己熟悉的环境，用自己熟悉的相机，索尼的 A7S3，咱们继续来。今天呢，想跟大家做一个索尼的 FE400毫米 2.8 镜头的开箱。哎，说起来开箱的话，其实这只镜头的箱子一打开之后，发现还真没什么好说的，就是一个用来运输、存储，或者是用来这个叫什么携带的这么一只硬的箱子。然后里边镜头的本体再加上大遮光罩，里边还送了一把钥匙。然后呢，还有2个背带，我给扔一边去了，肯定用不上。然后镜头里边呢有2个空位，但是我给填上了，分别是填了一只 1.4 倍的增距镜和2倍的增距镜。我打算这只镜头啊，其实就是这么拿出来直接来用了。但是呢，也有一些朋友建议我在上面装一个这个炮衣，就是那个迷彩的颜色，让这个镜头看起来了特别的硬核，特别的丛林的那种炮衣。我觉得炮衣这东西有点像什么呢？有点像咱们这个遥控器上面的塑料袋，对吧？就是保质镜头心静如新自己喜欢就可以了，对不对？这支镜头本身的它的对焦环，然后包括它上面的一些按钮手感已经非常非常好了，加了一个炮衣，只是为了让自己的心情更舒畅一点，在成色保护的好一点，对吧？这野生动物它又不傻，对不对？您这一个在那儿活蹦乱跳的大活人在那儿晃来晃去，它绝对不是因为这个镜头看起来哇好迷彩，我好看不见。400毫米 2.8 这支索尼的镜头怎么说呢？比我想象的要轻。也许是因为现在太兴奋拿在手里不觉着。然后呢，但是有一点就是它的重心，你觉得还是挺舒服的。它的重心很靠后，比起佳能的那种大镜片前面老沉的那个镜头，使用的手感还是不太一样。为什么选择这支镜头？主要是2个原因。第一个原因就是追求极致，另外一个原因呢，就是为了方便这个拓展性。咱们先说拓展性吧。选择400毫米 2.8 这支镜头，再加上增距镜的加持，我相当于拥有了最常用的长焦的定焦的系列400毫米 2.8， 然后基本上可以让我自己拍到我自己最常用的那些画面。然后呢，如果加上 1.4 倍的增距镜的话这支镜头就变成了560毫米f4，然后加上2倍的增距镜的话，那就变成了800毫米 5.6， 所以相当于我拥有了400毫米、560毫米还有800毫米3支镜头。追求极致是选择400毫米 2.8 这支镜头最主要的一个原因。长焦镜头我每年使用的固定的场景就是每年去非洲，还有去南极拍摄野生动物。前几次去的时候呢，都是使用400毫米那支变焦镜头，索尼的 G Master 那支镜头，可以说从它的便携性、它的体积、它的功能，还有它的画质上的话，觉得是对于普通人来说是绰绰有余的。但是呢，就是摄影师哪有够对不对？在自己去了这么多回之后呢，总想让自己的画面或者是在画质上或者是使用体验上有那么一点点的增加，那要付出高昂的代价，那这个就是代价。
为什么非要选择400毫米2.8这个焦距段？因为索尼它有300 2.8、400，然后还有600 f4。选择这支镜头呢，主要还是根据自己拍摄的内容和条件来决定的。选择长焦镜头，说白了就是你拍什么东西，距离有多远。给大家举一个最直接的例子啊，我相信多数人使用这个长焦镜头还是喜欢拍那些能跑会动的东西。咱们看到这种大白炮最常见的场景就是奥运会。有幸呢，我曾经在奥运会的新闻中心，在那个佳能的 CBS 中心，还给专门世界各地来摄影师服务过。说说我的体验吧。长焦镜头在不同的这个项目的时候，它的流行的焦距是不一样的。首先说，在奥运会刚开始的时候，一个大门类的项目是什么？是游泳。在游泳项目的时候，最常用的镜头，摄影师最喜欢镜头是300毫米。你想，游泳池最长的长度就是50米而已，对吧？场边的摄影师基本是在25米到50米之间进行拍摄，那300毫米就刚刚好能够达到这个距离。那我想再问一个问题啊，比如像篮球场这种更小的场地，什么镜头最常用？场边摄影师啊，NBA 的场边摄影师最常用的镜头就是70-200。你看70-200在10几米到20-30米的距离上，那绝对无敌一样的存在，非常非常好用。再加上 NBA 球星人高马大，70毫米也正好。那好了，奥运会项目再往前进行的时候，到了室外项目，田径开始了，足球，然后棒球、垒球。那这个时候呢，400毫米就开始上场了。400毫米在足球比赛的时候也是一个标配，不论是说在己方球门的时候，你可以拍摄这个半身；在中场的争抢，甚至在远角对方球门的时候，2-3个人跳起来争顶这个头球的整个的一个场景，400毫米的这个镜头刚刚好。所以400毫米呢，基本上在室外的项目里边是一个大小通吃的一个镜头。那如果到了更远的项目，比如像到了室外项目，自行车帆船，尤其是水上项目，皮划艇、帆船，然后包括冲浪，那基本上就是600到800的一个天下了。所以以此类推，你可以根据自己要拍摄物体的大小和距离来决定自己用什么。那说回到我自己啊，你看在非洲的物体都比较大，狮子、老虎、大象，对不对？到了那个南极的话，体积又变得比较小。但是南极那些体积小的动物啊，像企鹅呢，因为比较不怕人，它可以距离很近。到非洲那些体积大的那个动物呢，我们因为可以找到非常非常好的向导，所以我们可以离得相对能够近一点。所以400毫米呢，基本上也都是可以搞定的。我以前用了400毫米那支镜头拍摄大量的这个画面，就希望在画质上稍稍有那么一点突破。那至于说有必要上2.8吗？这个呢，说白了就是满足了自己一点点小的这种试试看，对不对？谁不喜欢这种大的家伙呢？对不对？我觉得400毫米2.8这支镜头有没有必要？咱们倒回去说啊，咱们说说这支镜头的历史。最早出现400毫米2.8这种大光圈，这开始流行的时候是什么？新闻的尼康，体育的佳能。那个时候自动相机、自动对焦的相机开始发展，然后呢，在这种体育和新闻门类的时候呢，就开始对长焦镜头的自动对焦开始有这个需求了。但是自动对焦，尤其在单反时代，它的自动对焦组件对于光线和光圈是有严格的需求的，是有门槛的。尤其在中央的十字对焦点，最小的光圈不能低于2.8。对吧？2.8的光圈对于短焦距的镜头，比如什么16-35、24-70来说呢，是非常非常容易的。但是随着你焦距越来越长，这个做到长焦镜头的大光圈就越来越难了。然后，所以400毫米基本上是2.8大光圈的一个门槛，这也是各个品牌，尤其是佳能和尼康，在做这个光学镜头和设计上重兵相争的一个地方。2.8的光圈到底是不是有这个必要呢？在之前的胶片时代或者单反时代，我觉得是非常非常有必要的。第一，完成了可以让相机有更精确、更快速对焦。另外还有一点就是使用胶片相机的时候，那时候胶卷它是感光度是有限制的，对不对？室外100、200、400，对不对？到了室内那种专业的高速卷也就是1600而已，对不对？
1600的感光度，你搁的现在的数码相机，这不是刚刚起步吗？但是对于当时的技术来讲，1600已经是能够使用的很高很高感光度的胶卷了。所以对于这个叫什么快门速度寸土寸金的体育摄影师来讲，大这一档光圈那绝对是成功和失败的意义的。但是话说回来，到了数码年代，这个大光圈到底是不是有意义呢？数码相机技术的发展，我觉得它对于光圈的依赖并不是太高，而且现在数码相机的对焦速度真的是越来越快。伴随着像什么人脸识别啊、主体识别、追踪对焦来讲的话，那基本上对于光圈的需求已经不是刚性的了。那快门速度也一样，就是说感光度我现在随便放到12800起步，那这个快门速度又不是问题。所以说呢，到了数码年代，2.8的大光圈的意义就是在于你的画面看起来在景深方面可能跟别人真的会不一样，这也是我所期待的。当然了，400毫米2.8这支大光圈的镜头，它的对焦速度绝对是比100、400那支镜头要快的。至于快多少，表现怎么样，我想呢，放在真正长期使用的时候，再跟大家做一个更详细、更长期的一个总结。包括1.4增距镜和2倍的增距镜放在镜头上表现，我打算放在不同的光线环境下来使用，再给大家一个更准确的一个体验。对了，在这儿呢，想跟大家插播一个广告啊，采风超级摄影团2024年的非洲大迁徙和2024年12月份的南极半岛现在已经开始招募了啊。8月份动物大迁徙，我们特地从非洲设计了一条专门的摄影的路线，从北到南，然后里边找了很多的私人的动物保护区，里边可以做那些你意想不到的事情，或拍摄意想不到的照片，一定非常非常精彩。南极半岛的超级摄影团就更不用说了，您想尝试一下在南极的冰海里边皮划艇吗？你想尝试一下以天为被，以这个雪为褥，在这个南极的极地进行露营过夜吗？对不对？你请关注一下采风的南极先锋超级摄影团。索尼这支镜头叫什么？索10万，对吧？这支镜头在不光是镜头贵，其实这种长焦的定焦镜头在使用上也是比普通的镜头要麻烦的。它毕竟不是说像普通的小的机身镜头拎起就走，拿起来就用，它是在携带、存储、运输，包括在使用的时候需要一些特殊的附件来配合它用的。首先携带，我是找到了2个好东西，一个是 Vanguard 的那个双肩的背包。Vanguard 我觉得是一个被严重低估的品牌，它的这个功能的设计，然后包括一些细节的设计，是做的非常非常的人性化的。你看这个包的侧兜，包括它的背负系统是很舒服的，而且呢，还有一点就是这只背包真的价钱不贵。然后，如果您是一个自驾的爱好者，那我用到这个背包的话是，印记的新出的一个滚轮的摄像包。这个摄像包呢，使用了最早摄像机常用的一个开合的设计。咱们普通的这个摄影包都是箱子，都是开盖的，但是你到了片场，你会发现这个旅行摄影箱上面呢，经常会堆了一些乱七八糟的东西，比如像临时不用的稳定器啊，拷了一下文件就收起来笔记本电脑啊。印记的这个旅行箱打开以后就变成一个筐，你什么东西都可以往里装。脚架，普通的脚架肯定是承受不了了，那什么脚架能配上这个呢？主要是云台，那就是萨达，为它还专门我找了一个萨达的云台。这么长的镜头不光是重的问题，因为它的重心比较长，然后呢，而且焦距又长，你任何细微的震动或者是手上不匀称的这个移动，都会丝毫不差的显示在你的画面上。所以呢，只有萨达这个云台才配得上这个镜头。今天其实就想跟大家分享一下自己拿到新镜头的喜悦，也谈不上一个开箱，就是跟大家随便聊了一句。好了，感谢大家的耐心，请大家继续关注我的频道，我是大马猫本，咱们下期再见。